AI 的进步已经到达这种程度了吗？只需要上传自己的视频，就可以一键抠出动态背景。一键抠除图片背景比较常见，但是抠除视频背景真的很少见，而且抠除的效果很不错。这样发展下去，再也不用一帧一帧的抠背景啦，只需要写上你想要的音频风格、乐器、音调、节奏等提示词，就可以一键生成对应的 BGM 风格，比如这个中国风的。上传自己的图片，一键生成 3D 既视感的动画，还有很多运动参数可以调整，一键改变运动方向还有轨迹。做这样的一个效果，也就是1分钟的事情。你不会画图形没关系，你只需要用鼠标画下大概的草图 ，AI 会自动帮你生成想要的图形，还有多种选择可选。上传自己的产品，一键抠除背景，随意添加逼真的阴影，还可以上传自己的 logo。操作简直不要太简单，不要再说自己不会做产品效果图啦。这是5款独立的 AI 工具。今天我就来看看怎么一回事。来到这个叫 Unscreen 的页面，点击 Upload 可以上传自己的视频。上传好后，等待 AI 完成抠像，速度非常快，10秒的视频大概30秒完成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可以看到这个抠除背景的效果还是非常好的。点击视频下面的改变背景，这里预设了非常多的背景视频，只需要点击一下就能一键换上对应的背景。更换的过程非常快，1至3秒的时间就能换上。如果你喜欢，你可以从预设中随意选择背景搭配，当然也可以上传自己准备好的背景，只需要点击这个 Upload， 选择上你准备好的背景，上传即可。我这里就随便上传了一个，我们再上传一个运动幅度大点的视频，测试一下。我就选择这个跳舞的，运动幅度挺大了。等待 AI 抠像完成。看起来一开始的位置没怎么去除干净，但是后面的部分还是抠得挺好的。同样的，给它换上背景看看，目前只能去除10秒钟以内的视频片段，但是我想了个办法，可以把长视频分成许多10秒的短视频。聪明点儿，机灵点儿，靠点谱，走点心，行不行？如果你得到了满意的效果，你可以点击旁边的 Download， 这样就可以把它下载到你的电脑本地啦。接下来我介绍第2款工具，一键生成音频音效。打开这个叫 Audio Craft Plus 的工具，现在最新的已经是 V2.01 版本了。首先必须先感谢一下这些作者的辛苦付出，做出了这个非常出色工具。其实我这个没有音乐知识的人，用起来也非常方便好用。点击这个 Structure Prompts 展开它。现在就让我们来创作一段中国风唯美的 BGM。这里记得点击 Enable 启用，旁边的 BPM 值是每分钟节拍的缩写，用来表示音乐的节奏或速度。T 这里代表不同的音高，表示音乐的调性和音符的升降。Scale 这里分为大调 Major 还有小调 Minor， 是音乐中常见的调性或音阶类型。最后这里顾名思义，也就是写提示词的地方。提示词最好让 GPT 写，因为 AI 最懂 AI。提示词的格式模板还有这个工具的整合包，我会整理好放在粉丝群还有视频下方。这个提示词模板，你只需要改后面这里就行了，非常简单。比如我这里改成了中国古风唯美的音乐，然后点击发送，这就会根据你的要求，为你量身定制你需要的风格提示词。把提示词复制，然后回到工具的页面，把复制好的提示词粘贴到框里。如果你不知道它写的是什么意思，你可以翻译看一下，真的写的挺好的，全是中国元素，古琴、长笛、竹林等。T 这里我们更换成第4式，因为我喜欢 D。Scale 我们就默认大调吧，我没有什么音乐知识，我也不太懂。下面这些参数都可以保持默认，我还没有具体的去理解过。Duration 这里很重要，它是控制音乐生成的时长，单位4秒。你可以根据你的需要创作多少秒的音乐，我就设置12秒，差不多了，只是为了演示。剩下的参数都保持默认，因为我也不懂。最后点击最下面绿色的 Generate 生成。如果你第一次生成，这里后台会自动下载模型，因为网络原因，速度会非常慢。模型我都会整理好给你们。使用这个工具，你的显存最好12G 或者12G 以上。你们可以看到我的显存占用已经到11G 左右了，不过温度很低。OK， 完成了。我们点击播放听听看。这却很中国风，我觉得还不错。我这里觉得好像没达到我想要的感觉，于是我把大调改成了小调，把 key 这里改成了 G， 接着又去重新生成了一次。OK， 我们再点击听一下。这次的我很满意，太有中国风的感觉了。我还是开一下翻译吧。
但是翻译很多是错误的。接下来点击这里的音频生成器，主要是生成音效的，然后点开结构提示这里，也就是写提示词的地方。同样的，点击启用就可以直接开始写提示词了。还是去找 GPT， 让 AI 打败 AI。我这里让 GPT 给我打了下雨的音效提示词，还是一样的，复制它给的提示词回到工具，把刚刚复制的提示词粘贴到这里就行了。时间这里就设置5秒差不多了，不浪费你们的时间，其他参数都保持默认，然后点击生成，完成了，听一下。我不得不感叹 AI 真的太强了，当然作者更强。最后，我让 GPT 又给我写了一个新的提示词，内容是中国古代厮杀场面的音乐提示，还是和之前一样的操作，我就不演示了，我真的够啰嗦。再听一下，我真的很喜欢这个工具。听起来是一种很雄伟的感觉，我已经有画面了。再次感谢作者的付出，用起来很舒服，而且我很喜欢这个 UI。这里是设置右边波形图案颜色的地方，你根据自己的喜欢设置就行。Settings 是设置这里，根据自己的显卡选择模型。显存大的可以选择下载和我一样的 Large 模型，显存小的就老老实实的下载 Small 模型。其余的模型可以自己测试，我都没有下。每次生成的音乐和音频都是会自动保存到 Output 这个文件夹，按照日期自动分类的。点进去可以看到自动保存了3种格式，作者真的非常贴心了。这3种格式都是比较主流的。最后，我教一下整合包安装的教程，非常简单。先创建一个新的文件夹，把我给你的解压包放进去，然后在顶部目录框输入 cmd， 在跳出来的终端内输入 getclone 加我给你的地址，再敲击一下你键盘上的回车键，就开始自动安装了。看到最后淡暗的提示，代表安装成功了。文件夹内会多出一个新的文件夹，在右键我给你的解压包，选择解压到当前文件夹。解压完后会多出 Run 还有 Setup 这2个文件，然后再同时选中这2个文件，一起拖到刚刚多出来的文件夹里，再双击进入文件夹，往下拉，找到名字叫 Setup 的文件，双击它。对了，如果你在这之前没有安装 Python 还有 Git， 请一定要先安装 Python 还有 Git， 不然这里会一堆报错。不熟过 Stable Diffusion 的可以忽视，肯定安装过了。环境安装完成后，再去点击 Run.bat 的文件，就可以正常启动了。兄弟们，真的剪不完，已经是早上5点40分了，限你们的下一期再讲，剪得我眼睛已经开始花了。之所以啰嗦，是因为我也是这样学习过来的，我懂你们需要详细的教程。今天就到这里吧，关注我，让你在 AI 的学习上少走弯路。